男人用电钻挖了一条地道，把地下的古董全部带回了家里。大壮和白龙江先去了租车公司，租了2辆带起重机的大卡车。租好车后，去了纸箱厂，买了一车纸箱和麻袋、包装袋、卡板之类的东西。又去了机械公司，买了1台升降机、2台叉车。大壮和白龙江他们一起把卡车上的东西搬到宅院里，这2车东西就搬了1个多小时。大壮开启了感知，查看从哪个位置打条通道通往地库最合适。好了位置，就拿来大型的冲击钻。好在这里周围几百米内都没有人家，这么大的声音肯定会被人听到。大壮操控着冲击钻，这种大型的冲击钻冲击力很大，一钻下去就能站出一个大窟窿。白龙江和黄东、罗浩都不知道大壮拿着冲击钻在地上钻什么，他们都知道大壮的能力。罗浩是白龙江找来的，以他的相术看人绝对靠谱。难道下面有一座古墓？很快大壮就钻出一块有